帅哥，舒服吗？哦，好舒服呀！换个姿势更舒服。这么大呀，大小还这么对称，还镶着金边，真的假的？让我来验验货。啊！妹妹，你老公是会穿越的。不是的，我真的穿越了。我这是穿越了。这是什么地方呀？让你不好好干活，让你不听话，回头再说你。这古人这么野蛮，被发现了还得了？不行，我得赶紧穿回去。完蛋了！秀才，秀才，你死哪里去了？大小姐房间有人，给我去看看。我去。大胆狂徒，竟敢擅闯大小姐房间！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到底是何人？穿得这么奇怪。这袒胸露乳，衣冠不整，定是冲着大小姐的美色来的。对话大人，我只是碰巧路过这里。冰清，衣装异服，短头发，看起来就不像好人。兄弟，给我打！哎，等一下，那个，先听听他怎么说。其实。我是来献舞的。进去看看，进去。这舞跳的还真不错呀。脚步轻盈，落地无声。若是换成您。定然别有一番风味。刚刚就是从那儿穿越过来的，所以出口一定就在那儿。哎，不对，脚步轻盈，定是毛贼，他是冲着大小姐的双鱼玉佩来的。快抓住他，叫大小姐发落。拜拜了您嘞。不是吧？这小子可真够狠呐、啊！无端上墙，他定是被自杀。快拦住他！啊，明明出口就在这里，怎么就出不去了呢？难道是因为玉佩？果然是为玉佩来的。什么？你们也知道玉佩的事儿？废话，基于小姐的双玉佩，也不止你一个人。什么？玉佩在你家小姐手里？在我房间里吵吵闹闹，成何体统？大小姐，三号骑士。你也穿越了？什么穿越不穿越？你是何人？为何会在本小姐的闺房？还给我装傻是吧？你忘了咱俩那个了？你骑在我身上，我还看过你那个。流氓！秀才，我把他舌头拔了。哎，等等等等，大号技师，难道你不想穿越回去了？无言乱语。秀才，动手！大小姐饶命呀！我认错人了，其实我另有其事。另有其事？莫非你也是为玉佩而来？当然，不是了。鬼鬼祟祟，还说不是？我苏家当年因为玉佩，
差点家破人亡。任何人想打玉佩的主意，本小姐绝对让他不得好死。大小姐，其实误会了，我其实不是为了玉佩而来。那你是所谓何事？哼，鄙人学富五车，才高八斗，玉树临风，风流倜傥。此次来的目的呀、啊，是想给苏小姐献首诗。我有唐诗三百首，还拿不下个你。哈哈哈哈，已经有十个人给小姐献过诗了，有九个大段的腿丢了出去。啊，这因为本小姐最讨厌那些吟诗作对的穷酸秀子。那剩下的那一个呢？剩下那一个当然是因为一表人才，所以才被大小姐留下做了嘉宾。大小姐别误会，我的目的其实不是为了献诗，其实我是想当苏家的嘉宾。想成为苏家的嘉宾，长得帅，其一主要的是要给苏家解决一个难题。不错，我苏家可不收酒囊饭袋。哼，我乃985高材生，别说一个就是十个我也是手到擒来。好大的口气呀、啊！那苏家的母猫正在发情呢，一直找不到交配对象。不行，你代劳一下。那不知秀才兄当年所立何功，成为了苏家的嘉宾呀？想当年呀，苏家的母猪难产，幸亏呀有我出手帮忙接生，方才化险为夷。你可以吗？是啊。既然别无所长，按照惯例，把他的腿给我打断，扔出去。你放心，我会很快的。不好了，大小姐，老夫人被枣猴卡住了。小子，待会儿再收拾你。被枣核卡住了，嘿，立功的机会来了。奶奶，奶奶，奶奶。奶奶怎么样了，奶奶？完了，大小姐，当年老太爷也是被枣核卡死的。奶奶，隔壁家的二愣子也是这么死的。对呀，连我二婶的叔叔的小舅子邻居家的狗也是被枣核卡死的呀。大小姐，要不再给老夫人准备后事吧。奶奶，慢着，我来救他。你如何救他？当然是用我美国朋友海姆林克，海姆林克。住手了！当然是用我的海姆林克急救法了。好，只要你能放开他，我同意让你留在苏家做家丁。大小姐三思呀，此人荒诞不羁，那定是哗众取宠之辈。我言顺顺，大小姐，你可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闭嘴！愣着干什么？救人啊！啊他在说什么？连老夫人都不放过，那真得禽兽呀！老夫人都快死了，他还不放过，真是禽兽不如！大小姐，你干什么？你快放开奶奶！我不能让老夫人临死还没了清白呀！快快扶着他！秀才，快去拉住他！一定要保护好老夫人清白！哎呀，差点吓死我了！我一差点，太恶心了，不恶心，不恶心，还有一点点甜，能和老夫人一起共享一颗枣，是我的荣幸。小伙子，今天幸亏有你这个海什么法，不然。我这点老命就保不住了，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，我全都答应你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我的要求就是我明白了，你不就是想留在苏府当家丁吗？我答应你就是了。那是自然，不过苏小姐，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，就是能不能把你的玉佩借我一关？放肆！
谁敢打玉佩的主意，就是我苏家不共戴天的仇人。奶奶息怒，他刚刚还救了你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答应你。儿子辛苦这么久，终于能穿越回去了。哎，你不讲武德！你不是说借我的玉佩一关吗？那刚刚也已经给你看过了，我苏家也已经履行了诺言，你还有什么事儿吗？臭婆娘，给我玩这套，真是阴险呀！大小姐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，你能不能亲手让我拿着看？你自己拿着看？难道你想趁机抢夺玉佩？处心积虑。定是如此啊，那自然不是了。苏小姐要不愿意的话，我看就是了。我主要的目的啊，是想留在苏家做家丁。看你倒挺机灵的，留下你便是了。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怎么穿得如此奇怪呀？你是哪家的仔呀？仔，不错啦，大家平时都叫我靓仔啦。靓仔，不过我真实的名字叫王峰。至于我穿得这么奇怪，主要是因为时尚啦。哦，不错不错。行，从现在起你就是我苏家的皇级家丁。多谢大小姐。黄色，就连皇上穿的都是黄色的，看来我是苏家级别最高的家丁了。非也，天地玄黄，黄是最低级。啊，好了，别闹了，我来说一下规矩。在苏家你没有名字，只能叫代号，你姓王，从今天开始你就叫王二狗吧。啊，算命先生说过了，我苏家需要养两条狗辟邪，我呢又怕狗，所以一直就没有养，只能如此了。二狗就二狗吧，拿玉佩要紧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王二狗，从现在开始我就要给你安排工作了，你都擅长些什么？大小姐，我吟诗作对，我吃喝玩乐蹦迪 K 歌我都擅长，不过还是想到大小姐的闺房贴身伺候大小姐啦。放，大小姐的闺房岂是你随随便便能进的？大小姐有我贴身伺候，用不着你来捣乱。无妨，本小姐这儿真的有一个工作非你不可，就需你进入本小姐的闺房贴身伺候。多谢大小姐，我一定不会辜负大小姐对我的信任了。今晚我一定要想办法拿到玉佩。大小姐，这就是你说的非我不可的工作？对呀，小黄他们可都是苏家的老人了，这种辛苦我可不舍得让他们干。是你自己说要进大小姐闺房贴身伺候的，那也没必要蒙着眼吧？废话，捂着眼睛，大小姐岂不是被你看光了？好了，都别说话，本小姐累了。小环，你去门口守着，我要睡觉。就怕你不睡，等你睡着了，我就扒光你的衣服，然后知道黄龙，不是，知道玉佩。我二狗，你给我老实点，我就在门外守着。你要敢耍任何花样，去洗你的狗头。嗯，是是是，慢走环节。这么久你应该睡着了。臭婆娘，累死我了。居然睁着眼睛睡觉，孟张飞啊，真是个美人啊。可惜啊，我是个武好青年，不然我肯定先办事再拿玉佩。马上就要拿到玉佩，我就可以穿越回家了。我去，玉佩竟然掉到胸里，怎么办？睡觉还裹这么严实，那就怪不客气了。
知道这小子居心叵测，那就是冲着大小姐的美色来的。你看，我果然没看错。我没有，我只是……还敢狡辩！秀才，把这锅拿下，阉了，搬进宫里。是。你敢打我？你非礼大小姐不是，你还打我？打大小姐，我看你不想活了。哎呀，胆大包天，定是活你无疑呀、啊！你看我不打死你！其实我是在救大小姐。大家看，这是什么？大蚊子，一只剧毒无比的大蚊子。被他咬上一口，轻则恶痒难耐，重则会毁容，甚至会感染上疟疾呢。还真是一只花脚大蚊子，这要是被咬上一口，后果不堪设想呀！把手伸到我胸口，还张开嘴，你要干什么？大小姐，这只蚊子狡猾无比，我本想悄无声息地把它抓住，然后再一口吃掉，于是我才张开了嘴。对不起啊，是我误会你了。想不到二狗你对大小姐这么忠心呀、啊、那是自然，大小姐对我恩重如山，我岂能不誓死效命。实乃我辈楷模呀。可是既然蚊子都已经抓到了，你怎么不吃呀？这是啊，你怎么还不吃？你要是不吃的话，那我们就只能怀疑你刚刚在撒谎。不错，你把它吃了，我就相信你刚才说的话。这吃了不太好吧？那你是不愿吃了，刚刚你是在撒谎。秀才，把它阉了，再剁碎胃口。哎，慢点，我吃。蚊子这么可爱，你们怎么能逼我吃蚊子呢？是你自己要吃的，我们没逼你哦。很明显，你根本就没打算吃，你就是想非礼大小姐。吃就吃，为了证明我的清白，恩兄得罪了。真美味呀、啊！要是再蘸点酱油芥末，就更好了。王二狗，你真恶心，竟然真吃蚊子！就是，连蚊子都吃，可见其内心呀、啊、有多肮脏。大小姐，这种人啊，可不配留在我们苏家。放心，我又不亲你，恶心不到你的。至于你，我可没有龙阳之好，我就算再肮脏也恶心不到你。好了，王二狗已经证明自己清白了，此事作罢，任何人不得再提起，散了吧。大小姐英明。臭婆娘，要不是我机智，我真得生吃蚊子。慢走，这是什么？大小姐，她根本就没吃。王二狗，你这个骗子！如此说来，她刚刚就是在撒谎，她就是想玷污大小姐。玷污大小姐，岂对脏猪？王二狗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秀才，送去官府。是，请。区区一只蚊子，你们以为我不敢吃吗？但是，我吃着它，万一感染上疟疾，传染给你们，传染给大小姐怎么办？好心替你们着想，没想到你们没人懂我的一片良苦用心。好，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我现在就吃，死了也值了。好了，不行，我必须证明我的清白。不是，多谢大小姐还我清白。大小姐，接下来给我安排什么工作呢？倒夜香啊！你一个女人呐？不是我，是全府上下所有的啊！怎么还要这么多啊？这是老夫人的，这是我的，半个月没到了。这个是我的，这两天有点上火，味道重了点，不好意思。
你们这不是欺负人吗？没错，就是欺负你，还有家丁丫鬟的还没送过来呢。小不忍则乱大谋，勾践连屎都吃，早知道我就把那蚊子给吃了。大小姐，大小姐啊，大小姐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那库房好端端的突然失火，我们的布匹都被烧了。那批货是三日之后要交给荆州商会的，若是交不出，我们可是要赔50000两违约金的。这库房怎么突然着火了呀？会不会是藏人算计了？傅雨山，你怎么搞的？听说你库房被烧了，单天鹏，你拿什么交给我呀？华老板，此事定有蹊跷，还请宽限我些时日，我一定会查出真相。我对你的真相不感兴趣，要不三天后交货，要不赔付违约金50000，少一个证人都不行啊！黄老板是从家里赶来的吧？不知道黄老板家住何处呀？东城，你是谁呀？为什么问这些？难道你要到我家里去报复我吗？我只是苏家的一个小小家丁，哪有那个胆子呀？算你识相。不过你住东城，苏家住西城，苏小姐刚得到着火的消息，你后脚就来了。不会你提前得到消息，难道这把火是你放的？胡说，我只是恰巧路过而已嘛。哦，恰巧路过，这也太巧合了吧。我看你就是来专门放火的。放肆，我黄某人德高望重，仪表堂堂，怎会干出如此无耻之事啊？你敢诽谤我，知道后果的严重性吗？黄老板，二狗只是随口推测而已，你又何必如此紧张？苏玉山，三日后你必须交出50000两，否则你苏家就等着万劫不复吧。不过如果你足够懂事的话，不是不可以商量。比如你跪下来求我，再比如你把你家的双鱼玉佩借我把玩几天。我操，他也是为玉佩来的。黄老板，你别欺人太甚。没错，我就是欺人太甚，你看着办吧。如果我帮苏大小姐解决了这个难题，岂不是会获得她的好感？到时候人和玉佩不都是手到擒来？我耐心有限，苏小姐，你赶快做决定吧。那个，区区50000两，三日之后，你尽管来拿好了。好大的口气！你知道苏家现在连100两都拿不出来了，三日后你替他们还的。不错，我替他们。公子可以替他还。多谢宋公子施以援手。苏小姐，您客气了。不知宋公子此次帮我苏家，可有什么条件？哎，玉山，你客气了，我帮你纯属自愿，不需要任何回报。哎呦，宋公子不愧是荆州首富，就是大气。宋公子，你可是我们苏家的大恩人呐！不错，比某些只会吹牛吃蚊子的人强多了。我黄某人也不是一个不明事理的人了。宋公子的50000两我不收了，我再给你苏家一个月时间。黄老板大气啊。宋公子仗义。哎，你仗义。宋公子大气。两位真是演的一出好戏呀、啊、别我看不出来，姓宋的你也是为了苏家的玉佩而来吧。放肆，小小的家丁，这儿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宋公子的人品可是有目共睹。王二狗，
你可不能胡说！诋毁宋公子这样的高洁之士，王二狗，你的良心就不会痛吗？王二狗，你再胡说，家法严惩！刚刚你说话的时候耸了一下肩，说明你在撒谎。跟苏大小姐说话的过程中，你始终没有眨眼，说明你虚情假意。更关键的是，你始终盯着她的胸部。下流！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就是他藏玉佩的地方，所以我用性命担保，你就是奔着玉佩而来，他所谓的不求回报不过是以退为进罢了。宋公子，我想听你的解释。不错，我的确是为玉佩而来，不过我拿玉佩只不过是想替苏小姐保管而已。江湖上盯着苏家玉佩的人不在少数，玉佩在苏家只能带来无穷的灾祸，我的一片忠心还望苏小姐能够理解。小姐，宋公子说的有道理。宋公子考虑的十分周到，小姐应该答应啊。不错，我也觉得玉佩交给宋公子保管比较好。我去，这些人的智商是有问题的，这么好骗。不行，玉佩绝对不能落到他的手里。大小姐，玉佩不能交给任何人，否则就是肉包子打狗，有去无回了。没错，玉佩谁也不能给。莫管家，送客。是老夫人。听见没有？送客。老夫人，送谁呀？宋公子。哎，宋公子。请吧，玉山，有需要的话随时来找。苏小姐，我看在宋公子面上，给你一个月的时间。一个月后，你若交不出50,000两银子，你就等着吃官司吧。嗯，走。奶奶，如果我们不接受宋公子的帮助，根本拿不出50,000两。王峰不是有办法吗？找他啊。老夫人慧眼识英才，一定是因为我是靓仔啦，所以你相信我。不，我是觉得你长得丑，长得丑的男人都比较可靠。那你为什么不带进宋清河呢？因为他太帅了，太帅的男人不靠谱。王二狗，你确定能在一个月内赚够50,000两吗？王峰，你真的可以在一个月内赚够50,000两吗？当然。哼，就凭他，他要是有这本事，我都能考状元了。你已经得罪了苏公子和黄老板，是我们苏家惹了大麻烦。你要是做，我绝对饶不了。我要是能做到呢？你要是做到了，我可以答应你任何事情，只要我能做到。任何条件？好，一言为定。那现在可以说出你的计划了吗？敢问大小姐，现在什么生意最赚钱？当然是杀人越货，一夜暴富咯。书中自有黄金屋，自然是读书了。首富是靠粮食起家，应该是粮食生意。错，是制兵。卖兵？回答正确，我有制兵秘法，最近正值酷暑。兵价日日攀升，所以啊，制兵才是最赚钱的买卖。制兵？你吹牛能更荒唐点吗？还卖兵呢？你可真当自己是神仙呀你！你要是能制出兵来，给大小姐上扇子的活，以后我替你做了，竟敢戏耍本小姐，秀才，家法伺候！慢着，既然你们都不相信我的话，那我只能用事实证明了。那个秀才。你给我准备木桶和硝石，一个时辰后让你们见证奇迹。瞧好吧。王二狗，一个时辰已到，你制的兵呢？着什么急呀、啊？让子弹飞！我只是想早点看到你被大小姐惩罚而已。吃蚊子的变态！
哎呦，恐怕要让你们失望了。不可能，一定是在做梦，都是幻觉，要不然我怎么不疼呢？你当然不疼，你夹的是我呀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真治出兵了，王峰，你真的治出兵了？啊，对对对对对。即日起，升王二狗为地级家丁。啊？凭什么？我都才是玄级，他凭什么比我高一级呀？那是因为大小姐仰慕我的学识。因为我能治出病来。呸！明明是奶奶说你长得丑，靠谱。我这么风流倜傥，你竟然说我丑，瞎呀？你才瞎呢！敢对大小姐不敬，你找死啊你！哼，小环，别忘了我们的承诺。我治出病来了，扇扇子的活就交给你了。你，扇扇的活就交给你了。你，不想干活也行，亲你一下。嗯嗯。臭流氓！哎，我去，你还真打呀！我不打你打谁呀、啊？吃蚊子的死混蛋！你算了，都别闹！王二狗，我命令你，现在开始马上治病。好呀，但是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能不能不要叫王二狗了？我有名字的，叫王峰，很好听的。那等你一个月先赚个50,000再说。好，一言为定。这治病的第一步就是要收购大量的硝石，要多少有多少。重要的是要专收宋家的。为什么专挑宋家的？因为治病之法就是给宋家挖的一个大坑，然后再把它埋了。宋家可是靖州首富，就凭你痴人说梦，你根本不知道宋家的势力有多强大。你这么做无疑是以卵击石。大小姐放心，我自有计划。那好吧，我就再信你一次，不过我可要提醒你，你现在只是制出了兵，产量几何，成本多少还尚未可知。如果你一个月赚不够50,000，你还是输。我也想提醒提醒大小姐，我一旦挣到50,000，你可是要答应我任何条件的哦。本以为烧了苏家的仓库，再演一出好戏，就能顺利的拿下苏雨山跟他的玉佩。没想到被一个小小的家丁给戳穿，尝到王二狗的底细了吗？还没有，就好像凭空出现一样，根本就没有什么线索。要不，我让人去把他给做了。用不着，苏家根本就不可能拿出我。你继续施压，一个月之后我再去，我就不信他不屈服。少不是英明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一个月的时间，咱家卖兵就赚了100,000啊！100,000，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抬上来！这么多银票！怕是不止100,000吧？我全换成小面子了，这样看起来更震撼一点吗？快把这些银票都收起来！没想到这个治病的利润居然这么高。即日起，升王二狗为天级家丁。至于这个名字嘛，以后就不叫王二狗了，就叫王大狗吧。我去，你不讲武德啊！算命先生说过，我们苏家不能缺狗，避嫌要紧。再说，王大狗这个名字很适合你，威武霸气。我谢谢你啊，大小姐，不好了，宋公子和黄老板来了，他们怎么会一起来？苏小姐别误会，黄老板应该是来催账的，至于我嘛，是有一份大礼要送给苏小姐，你不妨猜猜是什么？这不好猜吧？一只发簪，或者是香囊？非也非也，宋公子乃是靖州的首富，送的肯定是金银珠宝。庸俗，我猜呀是名画字体，这才配得上宋公子的品味。哎，都不对，格局要打开嘛。抬上来，打开。不错，
就是冰块刚买的。我宣布，从今往后每一年苏家的冰块都由我来提供，我要给苏小姐每一个清凉之夏。哇，好浪漫呀、啊！小姐真是太幸福了。哎呦，宋公子真是用情至深啊，连我都被感动了。如果宋公子不嫌弃，老朽也愿以身相许呀、啊。冰块何等之贵，宋公子不愧是首富，大气，大气呀、啊！哪里哪里，最近硝石价格上涨，我宋家的存货都卖了大价钱，所以只要苏小姐一句话，你借黄老板的五万两，我替你付了便是。那你知道你的硝石都被谁收购了吗？啊？那你知道你的硝石都被谁收购了吗？啊？这还用说，定是人傻钱多之类，不然谁会买那么多没有用的硝石？哦，你说的人傻钱多之辈就是他。苏小姐是还是借高利贷买的呢？你疯了，你怎么能买这些无用之物啊？你这样我怎么跟你交往啊？那你猜我买那么多硝石干嘛？硝石不就是用来入药的吗？难道你得了很重的病需要吃很多硝石不成？苏小姐的确是疯了，所以啊你别打她的主意。不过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苏家买硝石是为了治病，你买的那些冰啊都是苏家所制。怎么可能，苏家怎么会有治病之法？你不行不代表我不行。抬上来。这冰是你造的，你懂得治病之法？怎么可能。这是五万两银票，从今以后我苏家与你两不相欠。这是五万两银票，从今以后我苏家与你两不相欠。送客，是你们自己走还是我帮你们呀？大小姐，五万两赌约已经还上了，我们赌约是该兑现一下了。嗯，说吧，你有什么要求？不急，先说一下你的择偶标准吧。我没有标准，反正不是你这款。哎，我也不差好吗？我的很大的，你可以试试啊。冰块呀、啊，你可以试一下。你只是一个家丁而已，难不成还敢对我有非分之想？家丁偷小姐可是要被进猪笼的，也不打一大盆水照照你自己是什么德行。反正我是不可能给你这种人当通房丫头的。哎，你们这些势利眼说话也太难听了吧。怎么，难道你还真敢对我有分分之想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那你想要什么？玉佩。也不是不行。果然，我就知道你想要玉佩。不过没关系，我苏雨山向来说话算话。不过我也说过，谁想得到这枚，就是我苏家的敌人，就得死。哎，宋清河和黄三金想要你的玉佩。你怎么不要他死呀？因为没实力做不到。我要你的面子还是可以做得到。那个大小姐误会了，我只是觉得那玉佩上面的金边有点假，我想帮你鉴定一下，我是这方面的专家啊。不用鉴定了，我已经鉴定过了，是真的。你怎么鉴定的？用嘴咬。啊，既然如此那就不用我鉴定了。大狗，你要继续加油，争取做出更棒的成绩来哦。本以为能一举拿下苏雨山，没想到又被这个小家丁坏了好事。关键是你还给苏小姐送冰块做礼物，没想到冰块就是苏家做的，传出去怕是要被人笑了大牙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宋公子啊，生气也没用，现在当务之急要拿到治病之法，那可是座金山银山啊。
苏家不配拥有。对呀、啊，我怎么没想到？我这就派人把苏雨山给捉了，这乖乖的说出治病之法。姐们，像我这么帅的男人，我岂能行如此卑劣之事？再说了，我乃靖州首富，能用钱解决的事情，还需要绑架吗？德举，奶奶的，苏雨山，玉佩我差点就到手了。等着吧，等我玉佩拿到手了，我把你也带回去，然后把你的屁股大开花。那边是苏雨山的房间吧？他在洗澡。那玉佩，他不就取下来放在旁边，等我摸进去，那岂不是轻轻松松就拿到手了？我可真是个天才，连背影都这么诱惑，那前面……想什么呢？非礼勿视，我是为了玉佩而来的，我是正人君子，送到嘴边的都不吃，那不是连禽兽都不如？人和玉佩都要。王大狗，你竟然偷看我洗澡，我杀了你！快点，有蟑螂！所以我是来帮你打蟑螂的。这不是蟑螂啊，这明明就是蝎子啊！我刚刚太激动，把蝎子啊叫成蟑螂了。我刚刚是误会你了。没事儿，我这人心胸宽广，不会放在心上的。不过，不过什么？你那里应该多吃点木瓜，只有多吃木瓜，才能赶得上大小姐。王大狗，你个臭流氓！老子出了十万两，十万两，十万两，他竟然还不把治病之法卖给我！所以属下说，有钱并不能为所欲为，总有些人会对钱他没兴趣啊。这，那你说该如何啊？老子要的是治兵之法，治兵之法。苏雨山不买，我们可以找王峰啊。属下把王峰给绑了，用菜刀架在土当上，还怕他不说？这个玉佩更不好拿了，没有玉佩就没有办法穿越。苏雨山这个臭丫头还真不好糊弄。哎，你接过一下。啊！别打脸呀、啊！宋清河，你绑我干什么？当然是想好好认识一下你。王大狗，你才是大狗，你全家都是大狗。乖乖的交出治病之法，否则不能说，说了就必死无疑。就是杀了我，我也不会告诉你的。把他手给我按桌上。小魏，我伸多了你的手，看你还敢不敢嚣张啊！受到半点伤害，苏小姐就会把治病之法公示于天下。你就算拿到了，也别想赚钱。住手！公子，你别受他要挟，让他十八般酷刑都尝个够，慢点还敢不敢嚣张啊？十八般酷刑都尝个够，快点还敢不敢嚣张啊？让一个人屈服不算本事，真正的本事是让他心悦诚服。进来。你这是干什么？美人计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弱点是这个呢？
我不仅知道这是你的弱点，我还知道这是所有男人的弱点。好好享受吧。哎，不要嘛，我自制力很差的，我会控制不住的。哎，你们要干嘛？不要吧，别这样。别答应！哎呦呦！哎，我真的受不了的，真的会控制不住的。行行行，哎哎，你们三个，一个一个来。别着急，别着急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哎呦，哎呦，别追我了。这么快就结束了？好厉害的美人计，但我不会屈服的。是吗？给我喂的是什么药？男人威猛力挺，持久大力补阳丹，能让你威猛有力。但是如果没有解药的话，你可能会生生的把自己榨成干尸，然后七窍流血，精尽而。现在你是服还是不服？服。那是屈服的服还是心悦臣服的服？心悦臣服的服。那治病的秘法？十万两，我就把治病之法告诉你，而且苏家会退出治病，让你独家经营。好，算你懂事儿。以后常来，他们我会给你留着的。谢谢。送客。苏金河，哎呦，没想到你这么容易就上钩了。三徒，大小姐，王大狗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去逛街了。我没想到晋州城这么大，走多腿都酸了。什么逛街？是去宋府享受美人计了吧？哼，渣男！我去，什么情况？你们怎么都知道了？宋公子呀，都已经派人来送过信了。苏清河，你玩我？收他，把他淹了。哎，大小姐，你听我解释。把宋家派来的美女都睡了个遍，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大小姐，误会呀、啊。承诺你虚的。其实我是被睡的，我心里一直想着大小姐你呢。说什么？啊，我是说，我想要忠心于你啊。这就是你出卖治病之法的理由吗？大小姐，这治病之法过于简单，早晚都要泄露出去，还不如卖给宋家，狠狠地赚上一笔。就算是要卖，也不能卖给宋家。你又不是不知道宋清河的狼子野心。所以我说过，我要挖个大坑，把宋家给埋了。把治病之法卖给宋家，就是坑死宋清河的第二步。至于这第一步嘛，就是前几天收过的消食，接下来还会有第三步、第四步。宋清河已经入坑，他呀在劫难逃了。所以你的下一步计划是？我的下一步计划就是，嘿嘿，要保密，不能说。怎么不能说？这明明就是没有计划。就是，宋家可是首富，背后更是站着府尹大人。你想扳倒宋家，做梦吧你！王峰，你真有办法扳倒宋家？那当然了。算了算了，实话告诉你们吧，这治病生意啊，干不了多久了，最多一个月。天气啊，必定大降温，到时候宋家的兵只能砸在自己的手中。气温下降，这不可能。
才刚刚入暑天，这天气会越来越热，哪有会降温的道理？我大学学的是气象专业，虽然工作不好找，但是预测天气贼准。何况这六月飞雪的天气，历史上又不是没出现过。王峰，你当真没有胡说？一个月内如果不大降温，我把命给你。这可是你说的，到时候我亲手结果你。不不不，杀人犯法，要我说呀，最好假装意外推到水里淹死最好。宋家现在正在到处收购冰窖，准备在全国投资制冰生意，要是真的大降温，宋家这次怕是亏大。所以啊，这第三步计划就是。那我干嘛？姐，我的第三步计划就是把之前从宋家收购的硝石价格翻倍再卖回去。要是真能大降温，到时候宋清河肯定会被气死。这也只不过是你一厢情愿的推断而已，我还是不相信会大降温。要不我们打个赌，如果这一切都实现了，你嫁给我如何？好，我答应你，但如果你做不到，你出卖知冰之法的事我绝不娶。小姐，你怎么能跟他赌呢？我可不想伺候这渣男。放心，他赢不了的。我也赞成这个赌约。老夫人也认为我有潜力做苏家的女婿吗？我只是单纯觉得你比宋清河丑，男人嘛，丑点儿才可靠。宋清河这样的小白脸儿，没几个人比好的。见过傅大人。没想到你竟然得到了治兵之法，那可是座金山呐！都是大人运筹帷幄，小人只是马前卒而已。还没有被胜利冲昏头脑，很好。现在，商会和治兵的生意，本官富可敌国，指日可待啊！只要赚到足够的钱，大人入阁拜相，指日可待。大人，公司不好了，苏家的硝石价格涨价了，竟然要双倍！胡说，硝石不是从你们手上买去的吗？他竟敢坐地起价！他竟敢坐地起价！你有所不知，各府周边的硝石都集中在苏家，如若不买硝石，根本就无兵可治。双倍的价格是贵了，但是比起兵派的利润来，那根本是九牛一毛啊！双倍就双倍，那就买吧。哼，苏家王峰过了这口气，必然让你们生不如死。大人英明啊！老夫人、大小姐，你快看看，咱们家的硝石整整赚了10万两。大狗，虽然我平时很讨厌你，但是这件事儿我秀才服你。奶奶，你怎么哭了？我这是激动。大狗给苏家挣了这么多的银子，苏家欠下的十几万两赌债，终于可以还清了。不知是苏老爷子当年所欠，还是苏家的哪位公子呀？苏家哪有什么公子，是我欠的。老夫人你真牛呀。一般一般了。鉴于大狗功勋卓著，即日起任命你为苏家大总管，这大狗的名号嘛，也就此取消，就叫来福吧。啊，这不还是个狗名字吗？我反对这个名字，我反对这个好名字。这是奶奶的决定，你凭什么反对？王大狗他就立了这么一点点的小功劳，他凭什么比我大一级大总管？他根本就配不上来福这个好名字。那个莫管家所言甚是，来福这个名字我确实受之有愧，那还是让给莫管家你吧。不错，懂得谦让。不知这么好的名字老夫人是怎么想出来的呀？是我以前养的一只宠物猪，它就叫来福。老夫人真是才华横溢，让晚辈望尘莫及呀、不敢当，不敢当。王峰，你休要得意，别忘了
和大小姐的赌约。天气若不大降，小心你的小命不保。急什么？让子弹再飞一会儿。飞大人，哎，短短半个月就赚了十几万两，士兵生意当真是天下第一赚钱生意。可是我们投入也很大，全国收购硝石、兵库还有铺面，现在已经欠了几十万两了。步子迈太大，属下他扯着当你，他扯也扯不到你，你着什么急？才几十万两而已，只要全部作坊投入生产，一个月便能恢复。哎，说的没错，慢学着点。要想成大事，就得把格局放开。你倒水就倒水，你嘚瑟什么呀？秀才，我好冷，你冷不？我也好冷。哎呀！这也太好赚了吧！用不了多久，我便能以商入市，成为主宰一方的大官。到时候我就可以各种谈，各种谈，各种谈谈谈。不会吧？降温了。竟然降温了！变天了！真的降温了！王峰，你到底是人是鬼？好端端的，怎么变天了呢？查清楚了吗？查清楚了吗？回大人，查清楚了。那你快说呀！你想急死我呀？回大人，没有人知道为什么突然会变天呢。听说北方啊，三天前就有地方在下雪。下雪？晋川的青天剑也说了，今年天气反常，不会再升温了。不会再升温了？我的老天爷，完了！大人呢？哎。我不可能，快点！啊，快！下雨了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这老天爷不升温，我怎么卖兵呢？我的几十万两啊！大人呐，身体要紧啊，钱财总归是身外之物，亏就亏了呗。亏就亏了，你说了倒轻巧。是啊，其实也不算全亏，钱不是还在苏雨山跟王峰那儿呢吗？要回来不就？哎，事儿既然是你想到的，由你去执行。买超市去，苏雨山和王峰那儿给我夺回来。大人，我就是随便说说而已啊。要是钱夺不回来，你就给我去死，去死，去死！是。公子，你何必如此自残呢？我有你什么事儿？你有病呢，王峰。你竟然能提前预测降温，先是收购硝石，再卖出硝石，这一来一回，不仅赚了十几万两，还狠狠地坑了宋家一把，真是令人刮目相看呐！不错，要不是我亲眼所见，我也不相信这是真的。一般一般，现在应该讨论的是大小姐是不是应该履行赌约，嫁给我呀？大小姐只是顺口说说而已。区区一个家奴而已，也想高攀大小姐？对，癞蛤蟆还想吃天鹅肉。这么说，
大小姐不守信用，食言自肥了。谁说我要食言自肥了？我宣布，我苏雨山嫁给王峰了。雨山，你放心，这辈子我一定不会辜负你的。既然我们已是夫妻了，那玉佩也应该算是我们的共同财产了吧？不错，但我又有了另外一个决定。什么决定？休了你，所以我们现在又不是夫妻了。啊！你凭什么休了我？要休也应该是我休了你，怎么能是你休了我呢？就凭我是苏家的家主，我的地盘我做主。苏雨山，你别太过分，总有一天我把你摁在床上，然后把你的屁股打开花，能不能解我心头之恨？好你个王峰，竟敢威胁大小姐！这不只是威胁，这是人格侮辱，不杀不足以平民愤。先等你有这个本事再说喽。中宫迟到。哟，稀客呀，宋公子这是来干嘛呀？不会是来推销冰块的吧？把你派消失的钱还给府尹大人，然后给我拉回来，此事就作罢，否则后果自负。买的时候你们心甘情愿，现在竟然想反悔，府尹大人这么做不怕遭万人唾骂吗？府尹大人乃靖州主官，权倾一方，万人之上，谁人敢骂？府尹大人要灭你苏家，就跟踩死一只蚂蚁一样，所以识趣点。老身纵横天下的时候，他李大刚还在穿开裆裤呢，你敢威胁我苏家，不自量力。对，苏家绝不会屈服的。这府尹大人就算再嚣张，我就不信他还敢违反朝廷法度啊。什么纵横天下，我看是十赌九输吧。其实把钱还回去再把消失买回来也不是不行，不过得半价，否则我们绝对不买。半价就半价吧，总比不买强啊。算你识趣儿。王峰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替大小姐做决定？哼，越俎代庖成何体统。王峰，你为何要帮宋清河？你最好给我一个说得过去的理由，否则我绝不轻饶。我说过我要一步步的坑倒宋家，从买宋家的消食开始，宋家就已经入坑了。之前的计划呢已经实施了三步，这第四步啊就是半价把消食再买回来。第五步呢？第五步的计划就是以双倍的价格把这些消食原封不动的卖回去。卖回去？哼哼，不错，就是要卖给府尹大人。消食已成了废品，府尹大人怎么会买呢？也不怕话说大了闪到舌头，这种人除了吃蚊子也就会吹牛了。王峰，你再如此不着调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你们都觉得不可能是吧？大小姐，我要是在三日之内把这些消食再以双倍的价格卖给府尹大人，你是不是就真嫁给我，不带修复的那种？若你真能做到，嫁给你又何妨，可是你要是做不到呢？要是不能，我就倒着吃屎，再滚出苏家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大小姐请见谅，这种赌约实在太令人心潮澎湃了，所以我如此情不自禁。我下去吧。是大小姐。是大小姐。苏雨山，看你这回怎么逃出我的手掌心。人和玉佩我照样。王峰，这三天已过，你的消食怎么还没卖出去啊？妈呀，整天躲在房间里面玩泥巴，能卖出去才怪呢。就算不玩泥巴他也卖不出去。谁说我是在玩泥巴呀，我这是在给府尹大人准备一份大礼，我想让他心甘情愿的花两倍价格把咱们的消食给买回去。堂堂府尹大人会要你的礼物？这是笑话。就算收了你的礼物，他也绝对不会再次购买消食，除非呀、他的脑袋被驴给踢了。那你们就看好吧，我现在就去找府尹大人。
拜见府尹大人。老凤，你来参见本府所谓何事啊？我有个绝世好礼想献给大人。啊，算你懂事，赶紧把礼物呈上来吧。王峰，你脑子不好吧？这种东西也好意思拿出来丢人现眼？你怕是对绝世好礼有什么偏见吧？这东西要点火才能看出它的特别之处。故弄玄虚，弄坏了花花草草，你赔得起吗你？还带闪光呢？我靠，怎么回事？你刚才扔的什么？就是大人手中的手雷呀！啊、千万别扔，一扔的话，它就会爆！啊、你想干什么？也没啥事，就是想让大人把硝石再以双倍的价格买回去。啊！你小子想勒索我？啊！威胁朝廷命官，当满门抄斩！哎，大人误会了，你只要把硝石买回去，我就把火雷的制造之法告诉你，到时候你再献给朝廷，皇上龙颜大悦，大人入阁拜相，岂不是指日可待？刚才那下得炸死好几个人吧？三个不在话下，但是要是把它做大十倍，炸伤三四十个人应该不成问题。想想那威力，大人岂不是？我没有钱了耶，之前就被你骗去了几十万两哎，你可以变卖他俩的家产呀。我们也没钱啊，没钱吗？没钱，没钱可以借高利贷呀，反正不会追到大人的头上。好主意，好主意。老冯，别害我。帅哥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这么做，你良心不会痛吗？哦，那两位大人是不乐意喽？你们是不想让大人入阁拜相喽？我不能入阁拜相，你们的良心不会痛吗？既然你们俩没意见，那这事情就这么定了，马上解决。大人英明，不过我还有一个小小的要求。有什么要求尽管说。我看信松的很不爽哎，希望大人可以帮我打断他的腿。大人，小人对你忠心耿耿，你不能听他摆布啊。打断他的腿你不会痛吗？大人这是犹豫啊。啊，你要干什么？我疯了。来了。大人，把他拖来打到他的狗腿。快快快，你不能听他蛊惑。大人，大人，我疯，我与你不共戴天。你满意了吧？大人英明，祝大人早日高升。拜拜。什么？拜拜。啊，拜什么？哎，再见。哦，慢走，不送啊，有空上来。打得这么重，这帮小子们下手也太狠了。此刻你心里是不是很恨我？你是不是很想报复我？错，大错而特错。你应该恨的不是我，而是王峰。你要报复的也不是我，而是王峰。对，罪魁祸首是王峰，这笔账算在他身上。好，你听着，从现在起，你就是我李大刚的义子。我有朝一日出阁入相，你靖州的守官。儿子，儿子，大胆，儿子，拜见义父。吓我一跳。好儿子，那你现在就去帮义父筹钱吧。我能不能入阁拜相全看你的了。我很看好你哦，儿子，一定把钱给你凑齐。好，不过你暂时还不能去报复王峰。如果他一着急把图纸献给了别人，我们入阁拜相的事就泡汤了。不过呢，你可以出口气泄泄愤，就拿他东市的酒楼享受吧。谢义父，这个王峰去了这么久，
怎么还不回来？该不会是出事了吧？他必然会出事。这府尹大人一向是贪财，要是碰到送礼物不满意的，都会打官司。像王峰这种本来就有旧怨的，可能啊就不止半死这么简单了。死了最好，谁让他整天都想癞蛤蟆吃天鹅肉的。行，我要去救他。没想到大小姐对我如此情深啊，真是让我感动不已呀、啊！胡说，我才没有对你什么情深，你听错了。没有深情，你为什么要去救我呀？我是怕你死在那里。王峰，你怎么好端端回来了？府尹大人竟然没有惩罚你，这不应该呀！王峰，你这么快回来了，肯定是府尹大人你没敢去找吧？哦，所以你跟大小姐的赌约你已经输了，马上给我表演倒立吃屎，然后滚出苏家。不错，你要是不履行赌约，我小欢可不会轻饶你。谁说我输了？购买萧石的契约，你绝对不可能！我看看，还有府尹大人的印章，竟然是真的，真的是双倍价格。同样的消失，一来一回，我们赚了将近十万两啊！不错，这个就当是我给你的聘礼吧。我的大小姐，要履行契约哟。等跟你成了亲，拿到玉佩，我就带你穿越回去。凭现在积攒到的金银，足够没羞没臊的快活几辈子了。王峰，你敢放肆！我是大管家，我不赞成你们的婚事。我呸！你算什么东西？我也反对这门亲事。你又算哪根葱？俺也一样。反对无效。婚姻大事理应由父母做主，我的父母已逝，就由奶奶做主。嘿嘿，老太太一向对我都有好感，我这就去请示老太太。王峰，你找我来做什么呀？老夫人，我已经把萧石成功卖给府尹大人了，所以请老夫人同意我和大小姐的婚事。你这么想做我苏家的女婿？我主要是想成为苏大小姐的男人，不是好色，单纯就是喜欢。哎呀、啊啊、哎呦哎呦，老夫人不用这么激动的。不是，我就是单纯的肚子疼。肚子疼怎么了？来例假了啊！不是吧，七十岁还会来例假？哼，今天你就是嫁也得嫁，不嫁也得嫁，不然我就要怎么样？我就掐死我自己，然后让你陷入无尽的悔恨和内疚当中，然后你就每天以泪洗面，日夜成疾，然后郁郁而终。这个世界，谁进来？你个道德绑架，没你事儿。等下，我愿意下去。大小姐，你们都下去吧。我有话对王峰说。是。太好了，雨山，你终于做出此生最重要的决定了。我太激动了，你应该庆祝一下。等回到现在，看谁还敢叫咱单身狗。哦，等一下，嗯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其实我很早就喜欢你，因为你给我的感觉很特别。是，我可是21世纪五好青年。可你毕竟是个下人，我一直在里面。哎，听说过许仙和白娘子吗？好莱坞里金刚，花千骨里的洛世英和唐宝，他们连物种都能跨越，更何况咱俩的身份呢？不错，所以我现在决定忽视你的身份，接纳你。嗯，可是我有一个秘密也要告诉你，听完之后如果你还决定欺负我，就一定要嫁给你。什么秘密啊？什么秘密啊？其实我是至阴之体。什么是至阴之体？就是
和男人同房之后，会吸干男人的元阳，造成男人猝死或是折寿。我靠，这么严重？对。你还打算娶我吗？你要知道，娶了我，一辈子是不可能和你同房的。这看来你也是怕死之人。我就知道，在生死面前，爱情一文不值。你们这些男人口口声声说爱，其实爱的不过是这具皮囊罢了。我已经履行了赌约，是你不敢认。你应该没什么话要说。没想到这货这么好弄，这样的回答太你干嘛？你说我想干嘛？不怕我吸干你的元阳吗？吸干元阳了，你可就没命了。我又没睡你，摸一摸你应该没问题吧？那亲一下也肯定没问题。啊！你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刘芳，放开大小姐！哼，你来的正好，你今天被我各种羞辱，睡不了你家大小姐，就拿你将就得了。滚开！我才不要跟你睡觉。你家小姐已经嫁给我了，你就是同房丫鬟，睡你啊，天经地义。来吧，好了。哎、王峰，你是不是真的喜欢小环？不，我喜欢你，他只是顺带。我苏家曾是江南首富，因护国有功，皇上特赐护国功臣牌匾。可惜后来苏家落寞，苟延残喘，变成了现在这副光景。没想到苏家以前这么厉害呀、啊！那是当然，要不是因为苏家没落，就凭你这样的，苏家挑粪都不够格。我曾经发过誓，谁要是能让我苏家重回往日光景，不止我嫁给他，苏家所有女人都是他的。哎，包括我这个有这只价值连城的玉佩，就是我的嫁妆。你和小环就够了，老夫人就不用了。你胡说什么？我没说奶奶。我说的是我的那些堂姐妹，这个可以有。你瞎激动什么呀？说的好像你能帮苏家恢复往日荣光似的。不错，我可以。哼，不自量力。且不说成为江南首富，就是护国功臣，你几辈子都不可能做的。哼，那你等着瞧吧。记住你的承诺，等我帮苏家恢复荣光，你嫁给我。玉佩就是嫁，也没定。这人真是搞不懂，你都说了不能陪他睡，他怎么还想娶你？不能睡，但是我能摸呀，我睡你。我。宋公子，你这腿是怎么了？忘了跟你们说了。那天我去找府尹大人推销萧石，哎呦，相谈甚欢呀！啊，我顺便呢就让府尹大人把他腿给打断了。这怎么可能？宋公子可是靖州首富，府尹大人怎么会轻易摆布？就是，当着宋公子的面还敢哗众取宠，也不怕贻笑大方？是不是哗众取宠？你问问他，我就知道了。从今往后，靖州再无宋家。也无宋公子，只有府尹大人的义子李清河。什么？你竟然成了府尹大人的义子？没错，这还要感谢王峰呢。我的义父入阁拜相指日可待，届时我也将主政一方。怎么样，苏小姐，这回可以考虑嫁给本公子了？放眼整个荆州，只有我李清河未来丞相的义子，才能帮你恢复苏家往日的荣光。过了这个村儿，可就没这个店了。你可要好好的考虑清楚，苏小姐。多谢李公子抬爱，不过我已经和王峰私定终身了，不会再嫁给任何人。什么？竟然跟一个家丁私定终身？哎，纠正一下，是苏家大总管王峰。强迫女人，我杀了你！公子啊，别为了一个女人
耽误了咱们的大事啊。本公子此次来是要将东市的酒楼百味居卖给你，作价3万两。百味居那可都是快要倒闭了，怎么可能值那么多钱？这是勒死我啊。没错，我就是勒索，这可是我义父府尹大人的意思，你们买也得买，不买也得买，否则你们后果承担不起。太好了，我还在想用什么办法赚钱让苏家成为江南首富，没想到李公子就给我来送财路了。我宣布现在就从百味居开始赚钱。哇，那个倒闭的酒楼怎么可能会挣钱？哎，这就是我计划恢复苏家往日荣光计划的第一步。哎，相信我，我会让他日进斗金的。没想到你竟然把希望寄托在一个废物身上，你就等着苏家灭亡，然后跪在我面前祈求我的怜悯吧。银子准备好，契约随后送上。走。恢复苏家往日荣光何等之难，你王凤也敢出此狂言？记住你的身份，你终究只是苏家的下人。看在你给苏家挣了很多钱的份上，买酒楼的事儿就不追究你了，以后胆敢胡闹绝不轻饶。老夫人，难不代表做不到，老夫人只要不要反悔，到时候将雨山嫁给我就行了。只要你能做到，我嫁给你都行。我突然觉得有点亏呀。你怎么亏了？我费这么大劲娶你，又不能睡你，我图什么呀？只要你能做到，我就有办法破除我的至阴之体，我们就能做真正的夫妻。我们就能做真正的夫妻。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这样的话，就算不穿越回现代，留在这里一辈子也值了。要不现在就破，反正迟早的事儿，及时行乐嘛。滚！你打算如何经营酒楼啊？当然是豪华装修，走高端路线。要是装修豪华能赚钱，大人名下的酒店会倒闭。幼稚，不可理喻，荒唐。当然不能只靠装修，还得加入我们的秘密武器，只要加入一点点平平无奇的菜，都会变成人间美味。聪明一下，快拿出来看看。还没造出来呢。你造出来还说个锤子吗？哗众取宠，简直不要脸！给我3天时间，3天后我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是科技与狠活。好啊，3天之后，我看你能掀起什么大浪！定然又是哗众取宠的小丑丁丁。哎呀，莫哥，别生气，无需跟他浪费过多表情。走，吃酒去。好啊，吃完酒咱去睡觉觉。久等了，准备好你的味蕾，接受第一美味的轰炸吧。豆腐不对，是加了秘密武器的天下第一美味。这不还是豆腐吗？王婆卖瓜，自卖自夸。我最讨厌吃豆腐。我喜欢吃豆腐，尤其是那的豆腐。这是老豆腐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好吃的东西呢。请，老夫人，你又没尝，怎么知道不好吃呢？哎呀，我的老腰，哎呦，哼。不就是豆腐吗？能好吃？哼，要是不好吃，我把头拧下来给你当夜壶使。好，一言为定。老夫人，你快尝一口，然后就是一肚难吃。不，老夫人不要，快吃。不吃。怎么样，老夫人，
是不是真的很难吃？老夫人，要是难吃，就说出来，别憋着。老夫人，我看着就难以下咽，要不你快吐出来吧。这豆腐简直太好吃了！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也许说了你不信，虽然我不想承认，但我真的要忍不住要尖叫出来。哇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！我终于找到我的真爱了。我尝尝。天哪，天底下竟有这么好吃的豆腐。虽然我极度的不想承认，但是我实在忍不住想惊叫出来，太好吃了！这平平无奇的豆腐，好吃的我简直就想谈恋爱了。王峰，你在这个豆腐里加了什么秘密武器啊？味精。幸亏我知道用海带提炼味精的方法，不然这事儿还真不好办。味精？不错，这就是我发明的味精。只要加入它，再普通的菜肴只要需要一点点，就会变成一等一的美味。而且我还融合了川菜、粤菜、东北菜中的菜品，如此一开张，生意想不好都难呀。看来我这几天欠的赌债又有钱还了。火雷的治所之法送上京城之后，皇上龙颜大悦，特地颁下圣旨来加强吩咐。只要火雷能在战争中展示出威力，义父立刻就能够入阁拜相。嗯，有道理。恭喜李大人，贺喜李大人。啊，要说起来，这事儿还得感谢王峰呢。哎，对了，百威区三寨县已开业，生意如何？黄三金已经去打探，相信马上就有消息。啊，那还用说，肯定一塌糊涂。府尹大人都经营不好的酒楼，他一个家丁能行吗？嗯，有道理。大人公子，不好了，出大事，出大事啊！放肆！慌慌张张，成何体统？滚出去，冲进禀报。看到没有？这就叫格局，这就叫规矩，学着点。大人公子，不好了，出大事！我一打听到，王峰的百味居生意非常好啊，简直是座无虚席，日进斗金啊！怎么可能？他怎么可能日进斗金呢？怎么可能？我义父都经营不好的酒店，他凭什么日进斗金？是不是你看错了？是不是你看错了？公子，吃饭的人都排队排到两里开外了，没有预约，那不就没座位？岂能有错呢？原来那里真的是个皇亲旺铺，哼，都上了王峰那个小儿的当了。来人呐，把王峰给我抓回来。老夫人，账本拿回来。这才三天就赚了几千两。王峰，我果然没有看错你。有什么好得意的？这距离让苏家成为江南的首富还早着呢。这也算是个好的开头。王峰，我相信你可以做到的。所以我可以破了你的执念之体，让我有点动力吗？不是，在你混入苏家往日荣光之前，绝对不可能。你信不信我离家出走啊？你要有本事的话，你走就好了。你啊啊！好，我现在就走，你千万别来找我。
上辈子没做过大保健，正好逛逛古代的青楼去，好好享受一番。这去趟青楼，怎么还有点紧张呢？要不还是别去了，感染花柳病怎么办呀？好不容易来趟古代，白穿越了呀。啊！你们抓我干嘛？你说不说？你说不说？你说你说不说？你说不说？你他妈都是问呀！你什么都不问，我说什么呀？对了，我们问他什么呀？不对啊，要问什么呀？问我干什么？我怎么知道问他什么呀？你们都不知道为什么？抓我干嘛呀？嗯，问得好。本官是府尹，本官想抓你就抓你。需要理由？需要理由吗？需要理由吗？那也不至于敲闷棍吧？啊，对了，本官想起要问你什么来了。什么同样的酒楼，你开就日进斗金，而本官开却要关门倒闭呢？想知道呀？想知道就把敲闷棍那个人告诉我，让我解了一棍之仇，我就告诉你。好。大人，你偷袭啊你！你偷。对了，打闷棍的人就是他，我已经把他打了。看，你打了，我怎么耍？我要自己动手的。竟然还敢跟本官讲条件？好，本官打死你！哎、打死你！哎，等等，我请求用美人计，让我精尽而亡，不错呀。我天天在吃六味地黄丸，还会被榨干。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菊花呀。啊，那这个嘞？等菊花呀！本官这就去找几个抠脚大汉，就用这种方式蹂躏你。那个大人，那个可不可以再给一次机会？又有美人计嘛？大人，我说，哎呦！因为我用了它，嗯。魏晶，什么晶？这名字听起来怎么妖娆起来？魏晶，用了它呀，再普通的菜肴也会变得无比好吃。啊、原来如此啊！赶紧把那个妖精给我叫出来。啊，味精的配方促销，交出来。嗯，那个我也是买来的，不过可以卖给你，一两一袋怎么样？好，那老子岂不是又可以开酒楼了啊？开什么酒楼呀？你把味精呈送给皇上呀？皇上？俗话说得好，要想征服一个男人，就得先征服他的胃。皇上什么都吃过，唯独没吃过什么呀？味精啊，赶紧打开嘛。那这样一来，老子岂不是很快就可以回京做官了？大人英明。我不仅要开，我还要大开特开，开的比你要豪华。一定要把你的百味居给你比下去。啊，大人给条活路嘛。给你妹子，滚蛋。赶紧回家给老子准备那个妖精，不是味精啊，味精。你以为有了味精就能开好酒楼？幼稚。等你亏个底朝天，然后再给我做嫁衣吧。哼哼。这个王峰他到底去哪儿了呀？王峰呢？哎，大小姐，哎呀，打劫道，那王峰呀被府尹大人抓走了。这下太好了，这下他肯定死定了。不行，
我要去救他。大小姐，你不能去啊！严府大人是冲着咱家酒楼来的，若是他要拿酒楼，这不划算呢。那又怎样？别说是一个酒楼，就培养整个苏家，我也要去救他。想不到苏大小姐对我如此在乎，也不枉呕心沥血为苏家做出的贡献呀。胡说，我才没有在乎你，我只是怕你出卖苏家。你以后要是再敢离家出走，小心我打断你狗腿。哎呦，你又不让我睡，还不让我出去觅点野食，会憋坏的。我不是给你摸了吗？摸又不解馋。那今天晚上就让小环先陪你吧，反正在你帮苏家恢复往日荣光之前，我是绝对不会给你的。小环，可以呀，我最喜欢幸福这种桀骜不驯的小野马了。王峰，你这个吃蚊子的混蛋，我谁不会让你碰我的。你别再叫了，连大小姐都是我的女人，你呀别无选择了，来吧。哎，你放开我，你放开我这个混蛋。哎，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这个混蛋！你放开我！哎呀，小环妹妹也太惨了吧！半点怜香惜玉都没有，简直不愧做男人！不行，我要去救他。这种事情开始都是这样，痛过之后就只剩快乐了。峰哥，你怎么不行了？继续呀，快点呀，千万不要怜悯我呀。哎呦，环姐，我错了， 你饶了我吧，我真的不行了。不行，不能让我满足，今晚你别想罢休。大小姐，隔壁的母猪我已经给哄睡着了，你安心的睡了。好，奶奶，你看母猪上树了，还真上了。峰哥，我真的不行了，要节制啊。你这是要去哪里呀？环姐，我真的不行了。男人怎么能说不行？给我继续。啊！救命啊！姨父，啊！我已经谋划好了，我们一次性开七家酒，准保日进千两。为什么是七家？我就问你，为什么是七家？为什么不能是七家？本官有强迫症，我最讨厌单数，八家必须是八家，是，大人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大人，八夫人不堪你的虐待折磨，绝望的投井自杀了。放肆，胡说八道，本府乃天下第一好男人，怎么会虐待女人呢？重新回报，禀大人。八夫人被你的威严雄风所折服，感动的跳井投胎了。义父，我这就为你带续一房小妾凑成双数，免得引起你不适。为什么非要得再娶一房才能凑成双数呢？你把剩下的七个挑一个扔到井里，不就凑成双数了？所以说嘛，格局要打开，思路要打开。明白了，义父英明。王峰，等本府的八家酒楼开业，我看你还得怎么猖狂。怎么样，昨天晚上很痛苦吧？痛，但是很刺激。你昨天晚上不是在外面偷听吗？你难道心里就不痒痒吗？都这样了还不老实呢，你行不行啊？
我就是摸摸，有什么不行的呀？大小姐不好了！哎呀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大小姐，这个王峰把围巾给了福远大人，还建议福远大人把围巾送给皇帝，分明是帮着福云大人生过儿子。现在福云大人要开大家酒楼，扬言要把我们百味楼彻底全死呀！王峰，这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一定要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，否则我绝不饶不过你。还解释什么？这分明是背叛你了呗！你太让我失望了，幸亏我没有动真感情，否则就真给你给骗了。我的大小姐呀，我让福印大人把味精献给皇上，目的和献火类一样，都是为了引起皇上的注意，这样为我们做护国功臣荣耀而做准备呀。那福印大人开酒楼的事，是不是也是你的主意？我就给了他一点小小的暗示，等他开不下去的时候，我们再低价收购。大小姐，他是在给我们做嫁衣呀。当真没有撒谎？等着吧，好戏马上就要开始了。所有人都给本公子听好了，魏大人的千味楼已经开业，并且烧菜用的也是味精，价格比这儿还便宜三成，所有人必须捧场，不然就是不给福尹大人面子。也用味精，还便宜三成。走，我们上千味楼吃去。走走走，到千味楼吃饭去，这百味楼太贵了。吃了。各位大爷不能走啊，不能走啊，可不能你们吃这样的。宋清河，你这么做不觉得太过分了吗？我觉着半点也不过分，我就是要抢走你所有的生意，敢跟福尹大人作对是不会有好下场。别瞎说的太早，你以为有味精就能开好酒楼？等着亏得底儿朝天吧。亏个底儿朝天的只能是你。我会考虑用3000两来收购你这百味楼。走。王峰，怎么办啊？人都走光了。放心，他们会回来的。叫，今天他们要是会回来，我就把这个茶壶给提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哼，等着崩坏门牙吧。风哥哥，风哥哥，我嘴大，我替你吃。胡闹，你的嘴怎么能吃茶杯呢？嗯，那要吃啥？嗯，你可以吃我呀。咬我呀。嗨、来呀。义父，我把百味楼所有的客人都纳入，从今天起黄峰他一分钱都别想赚。好，还不赶紧去招呼，我要把他们跪永远的留在我们千味楼。是跪，这什么难菜呀、大伙们都来看了，这太难吃了。你们菜没点吧？没点不要了，换家吧，比百味楼差远了。真难吃，走，我们去百味楼吃去。走，上百味楼吃去。走，我们去百味楼吃去。真难吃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还不赶紧去查？去呀！是。王峰，你要是敢跟我留一手，我要你不得好死！哎呀，太难！这价格好说呀！我这也是用味精做的，免费。走，这，哎呀，这。峰哥，反正也没人，要不咱们去那个吧？哪个呀？那个嘛。小环，你能不能节制点？你别忘了，我才是正房。小姐，你误会了，我说的是下五子棋，你想哪儿去？王峰，你不是说他们会回来吗？那些人呢？回来，哼。人家正在千味楼吃的正欢呢，王峰，你就等着吃茶壶吧你，我到时候亲自问你。完了，他们肯定是来退钱的。我只是个管家，跟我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百味楼的菜太好吃了，小二。赶紧上菜，来来来来来，快快快快快快，就没位置了。
他们都回来了，回来了！哥哥，你太棒了，简直神机妙算！他们竟然真的回来了，咱们去那个吧。哪个呀？那个嘛。啊、哦，你说的是下五子棋啊？哎，那晚上吧。不是啦，这回是真的那个啦。哦，干活去，他想干嘛我陪他。大小姐，我家的老母猪快生崽了，我就先走了。先吃吧你。啊，要跳孰欲君子好逑fo。哎，查到了没有？为什么同样是用味精，王峰的饭菜比我的好吃？听说是还有其他配料，但具体是什么还没有查出来。好你个王峰，还真的给我留了一手啊！要让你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哼、哎，公子，你们来这儿干啥呀？吃饭来啊。哎呀，公子。公子，要不我们还是赶紧回去吧。坐下。晋州府尹李大刚向父皇进献了火雷和味精，说是他发明的，还让父皇给他升官。父皇觉得此事呢定有蹊跷，所以让我来查明真相。顺道呢，我再来选个如意郎君做驸马。我明白了。小二，上菜。正好这百味楼里有味精，咱们可以一探究竟。这两位兄弟的胸襟好放荡呀！真有眼力。你眼瞎呀？人家明明是女扮男装啊！你以为你眼力比我好？公子，这鱼块真的好好吃，比京城的还好吃。应该是你。说，菜里除了有味精还有什么？本宫也想知道。想知道就听呗。告诉你也无妨，我们不仅改进了炒菜的技术，关键的是我们还在菜里加了顶级的细盐啊。细盐？你有细盐？不错，就是加了细盐。怎么可能？细盐如此珍贵，连皇室都未必随时能吃得上。你怎么可能？没错，吹牛也不打个草稿，也不怕人笑掉大牙。父皇都没吃过，凭什么他能吃？不信是吧？秀才，拿出来给他们见识见识。我不拿，那是你给我的。我还要拿它。相亲？相亲？你跟谁相亲啊你？你就是一个家丁，你挣多少钱呢？你有房吗你？你也可以去相亲呀。哎，自从吃了细盐之后，我就觉得我马上就要收获爱情了。没救了，公子，这细盐还有这功效？怎么那么小气？待会儿我再给你拿一袋，快拿出来。嗯，你从哪儿来的细盐？不错，就是我自己提炼的。细盐如此珍贵，你说提炼就提炼？就是我，气死你！事实已经摆在眼前了。王峰，我以我义父的名义命令你交出制盐之法，否则后果你承担不起。不错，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。这种东西留着是祸患，还是交出来的好。这么珍贵的东西，怎么能随随便便交出来呢？还是我替你保管。还是我保管。听到没有，他们都不想交给你，我怎么能交给你呢？你谁呀、啊、你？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黄三金到，调兵拆店。啊，是啊。慢着，光天化日之下强抢他人东西，你眼里还有王法吗？
我义父李大刚，我就是王法。女扮男装，还是京城口音，说不定是哪个豪门大官家的千金呢。这种偷偷跑进来的小红娘肯定好骗，只要拿下，我以后还用看李大刚的脸色吗？这位小公子说的对，刚刚是我唐突了，我道歉。这还差不多，滚吧。公子应该是初到此地吧？我与公子一见如故，想尽地主之谊，还请赏脸。坏叔叔开始诱骗无知少女了。这位啊，公子，我这里的饭菜比皇宫也不差，我愿意尽地主之谊啊。王峰，你成绩跟我作对是不是？哎呦，什么跟你作对呀？我是为了感谢他帮我解围才提出邀请的。你呢，师出无名了。我怎么师出无名了？我义父李大刚来本地府尹，我有责任和义务照顾京城来的贵宾。你们都别争了，既然你们都想邀请本公子，本公子就出道题考考你们，如果你们谁答对了，我就接受谁的邀请。好主意，公子尽管出题，我就不信了他区区一个家奴还能赢得了我。那我现在就出一个超级无敌大难题来考考你们，你们可要听仔细了。公子，你的题目呢？哦，我没想出来。要不你来出题，让他答。还是让他出吧，免得我出的他回答不上来，输了没面子。不，我就让你，我堂堂府尹大人的义子还答不上一个小小的家奴出的题。好，你听好了，听好了，树上七只猴，地上一只猴，请问一共有几只猴啊？这么简单的问题你也好意思问啊？徐才，你文化高，你说说这几只猴啊？七只加一只，八只，八只，八只，总共八只猴。错。树上七只，地下一只，这不就八只吗？怎么错了？树上七只猴，地上一只猴，所以加起来呢，应该是两只。回答正确。对，两只。好，这题算你侥幸，三局两胜。有种，你继续出题。哼，那你听好了，第二题，请问现在天上有几颗星星啊？天上的星星这么多，鬼才知道有多少颗呢。这题不算啊。哼，你不知道，不代表别人也不知道呀。那你说有多少颗呀？现在是白天，没有星星，所以呢是零颗。公子，你这动脑子吗？你这啊，哈哈哈哈！想不到兄台不仅胸肌如此发达，还如此聪慧，真是幸会幸会呀、啊！把手放开！再敢动手动脚，小心你脑袋不保！哎。大家都是男人，何必如此拘谨？我还想和二位同榻而眠，抵足而卧呢。滚！谁要和你睡了？王峰，滚远点！此人如此轻佻，千万不能上他的当。我以为还是去我府上，我那有很多味精，我相信你们一定会感兴趣的。我不仅会制造味精，我还会制造细盐。真的？嗯，你会制作味精，还能制作细盐？当然，比真的还真，如假包换了。好，那我跟你走。公子，你疯了吗？怎么能随便去陌生人的家里呢？他是陌生人吗？他是懂制造味精和细盐的人。况且，哎，你懂我。树上七个猴，地上一只猴。被猴骗了。王峰，我跟你没完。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欢迎下次光临啊。你带两个女人回来干嘛？哼，
什么女人，明明就是男人，只不过是胸大肌发达了一些。你怎么确定他们不是女人？你摸过不成？我在这方面有经验，不会错的。风哥哥，我们去睡觉，不是，我们下五子棋好不好呀？好呀，我最近又新学了几招，保证让你毫无还手之力。站住！今天晚上你哪儿都不能去，要为我服务。我、一条龙。那个大小姐，我其实除了扇扇子呢，还能提供很多服务，例如一条龙之类的，不知道大小姐有没有兴趣啊？我倒是感兴趣，不过你敢吗？叮叮叮，你抱着我突然夹那么紧，我根本扯都扯不掉好吗？我以为你是枕头嘛。哎，我很好奇，我昨天晚上摸了半天都没找到。哦，原来昨天晚上是你在摸，我还以为在做梦，我打死你。哎，你又想偷我玉佩？说什么呢，我这不是关心你吗？我还怕你的玉佩丢了吗？藏起来。话说，你昨天晚上究竟有没有那个？当然没有，我还不想死。昨天晚上你腿夹得那么紧，再说了，你腿夹那么紧，我哪有机会啊？禽兽不如，滚开！滚开！滚开！英雄这么早来找我，莫不是要跟我讨论胸大肌的训练之法？我想找你来了解一下细炎和魏晶的指导之法，你有什么条件？没什么条件，因为这是我的不传之秘。哼，不行，你必须告诉我，要我付出什么代价都行。真的？那宁兄可否陪我睡一晚呀？我可是男人，我怎么能跟你睡觉？宁兄有所不知，我就喜欢和男人睡觉，这滋味啊，其乐无穷。其乐无穷了，要脸！就算是死，我们也不会跟你那个的。那你就别想知道魏晶和细炎的制作之法。哎，哇，不是吧？他竟然真要答应了。英雄英明，做人嘛，就是要勇于尝试。你放心，我保证让你欲罢不能。我就是好奇，你是不是跟苏家男人都睡过呀？啊！还真是，不要脸，连穆管家那种老头你都下得去口，我对你真是太失望了。哎呦，我不是那种人呀！我去，我跳进黄河也洗不净了。哎呀，查到了没有？王峰他究竟是哪里来的人？李大人。听说是他自己用粗盐提炼的。你怎么可能？义父啊，可不可能暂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必须一二三的酒楼倒闭，不然你看看你的脸面丢尽了。对，通知所有的盐商，无论是黑道还是白道，谁要是敢卖给王峰一粒盐，他就是我的杀父仇人，以我不共戴天。是。王峰，没有了盐，老子看你拿什么开酒楼。大小姐，哎呀，大小姐不好了，福音大人派人来传话，不许任何人把盐卖给我们酒楼，不然就是跟他不共戴天。那酒楼的细盐还能供得上吗？酒楼已经无盐可用，只能关门大吉了。李大刚也太狠了，还以为我苏家可以凭借酒楼就此崛起，没想到，哎呀，这天上的李大刚，你这样一闹，叫我还怎么还赌债吗？
欠了多少钱呀？不多，也就几万两。都怪那王峰，要不是他一而再再而三的得罪傅爷大爷，傅爷大爷怎么对我们痛下杀手啊？老夫人，你怎么不说？要不是我，苏家连酒楼都开不下去啊！听听听听，什么话？什么话？这是，作为苏家下人，为苏家做点贡献，怎么了？大小姐，这种居功自傲的人留在苏府干什么？不就是粗言吗？我手里有的是，只要你告诉我粗言如何提炼吸炎之法，我就送你10000斤粗言，足够你用好几年。制炎之法你想都别想，不过这制味精之法我倒是可以告诉你，不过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叮叮叮，今晚来我房间，我给你凉一凉，嘿嘿，你懂的。你在这守着，不许任何人进来。好。说吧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？当然是想和宁兄同榻而卧，比足而眠了。我都洗脸，别走了，快点过来。我不是说了吗？我是个男人，怎么能跟你做那种事？你看你，我不是说了吗？我就喜欢男人，不喜欢女人。你怎么还脱光了呀？哎呀哎呀哎呀，别害羞呀！哎呀，别害羞！别乱摸，我真是男的。公子，你们在做什么？要不要我也进来？你想多一个人看见，我反正不介意。我没事，你在外面守好了。哦，好。来吧！哎呀，你又乱摸！哎，您兄胸肌如此发达，是不是每天都有在练举重呀？再这样对你不客气！竟然敢摸我们家公子！王峰，你去死吧！公子，我来了，我真的来了。奇怪。我明明听到他在非礼公子，难道是我出现幻觉了？放肆！我正在传授宁兄治金之法，你竟然还敢偷看！我没有，我没有，我这就走，我这就走。你幻听了？宁兄，我们继续讨论胸大肌的训练方法吧。哎呀！你就是男的！你给我滚开！我真是女的，你别偷我衣服！竟然敢偷我们家公子衣服！公子，我来了！我真的来了！我来了！公主，我来了！对不起，我这就走。再不把背景名片告诉我，我就杀了你！哎，我给你就是了。哎，别忘了你承诺的粗言啊！这柳氏还挺明白。义父的手段果然老了。王峰的百味楼已经好几天没有营业了，如果再这么下去，用不了几天，他一定会上门跪地求饶。除非他王峰交出细盐和味精的制作秘方，否则休想本府放过他。大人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放肆，慌慌张张成何体统？格局呢？是不是王峰来求饶了啊？他有没有负荆啊？负荆请罪。不是的，没有，直接轰出去，本府绝不原谅他。大人。王峰的酒楼又开业了，我们的生意又被抢走了。什么？又开业？哎，他哪来的盐呢？不知道谁卖给了他10000斤粗盐，他一提炼变成细盐了的。王峰，你这个打不死的小强，你简直就是本府的劫呀！义父勿扰，他们的盐没有在官府报备，那就是私盐，贩卖私盐，
那可是死罪啊！马上点兵，随本府去缉拿四爷要犯。是。太好了，酒楼又可以正常营业了。宁兄，不知你父亲是大商人还是王公贵族啊？居然有这么大的能量，随手就能调来10000斤银。你真想知道我爹是谁？当然，我做梦都想知道呀。当然，我做梦都想知道呀。算了，我还是不说了，免得说出来把你吓得尿裤子。啊哈哈哈！你还是把我吓得尿裤子吧。你爹顶多就是个户部尚书了不起了，难不成还是皇帝不成？不错，我们家老爷就是户部尚书，所以才可以调来这么多盐。可以呀、啊。部级官员也算权力的巅峰了，所以你要不要把吸盐的方法告诉我？我可以向你保证，我可以让我爹让你在朝廷谋个爵位。用不着，区区一个爵位我还看不上，我要让苏家成为护国功臣，江南首富。嘿嘿，就凭你，得了吧。我有个办法，咱俩合伙卖盐，你搞定官府来当我的保护伞，我负责出技术，比如七三分。行啊，我七你三。你不讲武德，我八你二。我八你二。我八你二啊。我八你二。我八你二啊。我八你二。我八你三。我三你八。我三你八。我八你三。我三你八。我八你三。你三八呀。我九你一。哎，要是再敢多说的话免谈，我找其他人去了。好好，我答应你。若真能成为盐商，徐家还真有可能成为江南首富。大小姐，你看他的胸肌是不是太大了？王芳，他到底是不是男的？当然不是，我摸过他，肯定不会错。这，这。哼，都给我围起来，一只苍蝇也不准放出去。傅义大人，为何带这么多兵围堵我苏家？苏家犯了什么罪你心里没数吗？我苏家做事向来奉公守法，不知所犯何罪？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。你苏家犯的可是购买私盐之罪，而且还是万金之罪啊。按律当斩。我全部拿下。大人，大人，我们冤枉呀，那盐他们两个卖的，跟我们没有关系啊。对对对对，那个盐都是他们卖的，我们太不知情了、啊、有啥用管，你抓他们俩就好了。我是苏家家主，他们所犯之罪理应由我承担，要抓别抓我。哎，大人，你是想知道吸盐的制作之法吗？他们都不知道，只有我知道。算你识相，我带走。盐是我给他的，要抓就该连我一起抓。你这样对他，我会吃醋的。他也带走。哎哎，轻点，走走。哎，轻点吧，轻点。大小姐，我的男人，我的风哥可被抓走了。你一定要想办法救救他呀。王峰，你把吸盐和那个卫星的制作方法交出来，否则就凭你那10000斤私盐，我可以杀你10000次。那10000斤粗盐是我买给他的，你凭什么说是非法的？未在我靖州府备案，未经官府允许，就是非法。完了，我哪知道美颜还有这么多手续啊。我打赌你不会杀了我。是吗？来啊，拿把刀来，本府要亲自剁了这个龟儿子。停。哼，老子凭什么听你的？哎，天下只有我知道魏晋和西岩的制作之法，你杀了我，你就永远别想知道啊！你杀了我，你就永远别想知道啊！
阿峰，好兄弟、啊，开玩笑吧，不要心里去。你要这样想，如果我们把这两样东西的制作之法献上去，献给皇上，那么我入阁拜相就是指日可待之事。等我入阁拜相之后，我给你运作，让你当荆州的一州之主。关那也是轻而易举的嘛、啊、年轻人别幼稚，格局要打开。怎么样，知道他是谁吗？户部尚书之子，有他在你敢动我？骗谁呢？你我不知道吗？当朝的户部尚书姓李，根本不姓宁，我早就调查清楚了，休想骗我。再者说了，我们只要达成交易、哎、我他妈一刀砍了他，他永远闭嘴。就算我爹不是户部尚书，你也不敢动我。好啊，那咱就试试啊，我现在就把你的左手，哎不对，右手，哎不对，左手，哎嗨，我剁下来。禁卫军统领金牌，您是禁卫军统领，是皇上身边的贴身侍卫。统领大哥，统领大哥，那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你千万别往心里去，你一定要饶了我，我求你了。以后给我老实点，再敢胡作非为，我电人鼻毛身上斩了你。不敢了，不敢了，真的不敢了，砍死你我也不敢了，不是，砍死我你也不敢了，不是。砍死我，我也不敢了。一个牌子就吓成这样，一点格局都没有。拜拜。哎，你刚刚那是什么牌子呀？连李大刚见了都得下跪。你给我整一块呗，这样我在晋州城不得横着走路。你说这个呀？啊，是假的，自己弄出来玩的。啊？那被人发现怎么办？凉拌呗。她明明是个女的，她不可能是禁卫军统领啊！禁卫军的令牌都是玄铁令，从来没有金牌这一说，所以她肯定是假的。肯定是假的。此事立即给我查清楚，但在查清楚之前，不要轻举妄动，免得收不了场。王峰对苏家有恩，我绝不能坐视不管。大小姐，请问他犯的可是杀头大罪呀、啊，哪那么有钱去救呢？那又怎样？哪怕舍弃整个苏家不要，我也要把他救出来。这么做值得吗？当然值得，因为他是我男人。我以为你死了呢。哎呦呦呦，差一点差一点，死里逃生了。你没受伤吧？哎，没有没有。有我在，他当然不会受伤了。弄着干嘛？还不快感谢。多谢宁公子救了我。你果然是女人。你不说你摸过吗？我。你胡说，我就是个男人。宁公子，你现在还敢说自己是男人？她居然是个女人，还是个漂亮的女人，难怪胸肌这么大。我就是女人，怎么了？王峰，你现在还有话要说吗？我说，我真的不知道，你们相信吗？其实我也是被蒙蔽了双眼，我也是个受害者，你信吗？母猪和尚书，你信？我信。我信你妹！哎呦哎呦，我真的是被他迷惑了双眼，哦不，是双手。雨山，我真的不知道她是女生。我警告你，以后再勾搭别的女人，小心我把你变成太子。知道了。
皇家今年布匹采购已经开始，采购特使已经到达了靖州，你们商会那边要做好准备，务必要拿下皇家今年的采购订单，成为皇商。到时候挣多少钱都是小意思啊！是大人，不过听说苏家也是志在必得，为了拿下今年的皇室订单，半个月前已经着手准备样品了。苏家多年以来一直经营布匹生意，实力非同小可，若他们参与竞争，那胜负难料啊。哼，苏家那就去再放一把火，把他们的样品全都烧干净，反正已经放过一次了，也不在乎再多放一次啊啊啊啊！没了样品，我看他们怎么竞争。他竟然连裤子都没脱！你干嘛还踹我呀？我又没睡你，我就半夜不小心的时候摸了一下，受不了。小花，我滚下来，我要化妆。继续吃火药了，这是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发生什么事了？咱们的库房，哎呦呦呦，又失火了，又被烧了，这也太不正常了。那货呢？货物，呦呦呦，又全毁了。那些可是去参加皇家竞争的样品，现在全毁了，还怎么去参加嘛？你以为可以借此机会成为皇上，让苏家恢复往日荣光？看来天要亡我苏家。不是天要亡苏家，是你太迷，搞得天怒人怨，所以上天代表正义来惩罚你。傅云大人，苏家的库房刚着火，你就到，你也来得太及时了吧？放肆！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的意思很简单，就是这火，该不会就是你放的吧？我的意思很简单，就是这火，该不会是府尹大人你放的吧？你大胆！你敢诬陷府尹大人啊？啊！此等事讲究的是证据。若无证据，你叫唤的再响，也只不过是犬吠而已。大人英明。大人此次前来，应该不只是来看笑话的。当然，本官一向爱民如子，时值苏家遭逢此灾难，本官岂能坐视不管？所以，本官决定收购苏家的作坊，一举叫人，为苏家挽回一点损失。哦。哦。原来府尹大人是来趁火打劫的呀，你觉得你的吃相太难看了吗？只要好吃就行，还在乎吃相干嘛？苏家已经不可能在皇家采购竞争中胜出，所以乖乖的把作坊和匠人都交出来，后果自负。你怎么知道苏家不可能胜出呢？你连样品都没有，拿什么竞争？用不让你操心，总之这次皇商苏家当定了，来人，放狗送客。这家里也没有狗啊。你可以扮演呀，一惊未惊啊。君子动手不动口啊，不是，也不动手，也不动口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三日后看你们拿什么去竞争。王芳，你快跟我说说，怎么样才能让苏家赢得采购？想知道啊，亲我一下。小姐，让我来。
那个采购嘛，最不缺的就是猫腻了。只要搞定采购特使，成为皇商，那不还轻而易举吗？我呸！就凭你个家奴，还想跟采购特使攀交情？不切实际，哗众取宠。看来只能死马当活马医，用二等部参与竞争。连样品都没有的人也好意思来，这不丢人现眼。此次皇家订单必然属于我们竞州商会，你们痴心妄想。哎呀，有黄老板在，我们就是过来捧捧场。谁不知道黄老板后面是府尹大人，敢跟我们黄老板竞争，这不就是鸡蛋碰石头吗？谁碰谁完蛋。哈哈哈哈哈！既然如此，那我就不装了。采购特使已经亲口向我承认，把皇家订单交给我了，你们可以滚了，不用在这里浪费时间啦！听我闭嘴！一派胡言！嗯，没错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一派胡言！你也配采购特使的亲口承诺啊？哗众取宠，小丑儿，属下有这样的家奴。真是家门不幸，早知道就不来了，这丢人丢到姥姥家了。大小姐，只要你一声令下，我立马把他嘴给封住，免得丢人现眼。好了，你也少说两句，你不嫌丢人，我还嫌。谁说他是一派胡言？他说的没错，本次皇家采购订单就是苏家的，我说的。原来他就是采购特使，你问我，我怎么知道？他竟然是采购特使，还是个女特使，这怎么可能？公子，您的嘴开过荒了，真是特使大人了。苏小姐，怎么还不谢恩吗？民女叩谢陛下，多谢特使大人，多谢苏家几日款待。多有打扰。哎呀啊，不打扰，能给特使大人服务那是我等的荣幸呀。你散开，特使大人有什么要求你尽管提，我是苏家的大管家，一定会满足你的。不，我不服。不，我不服。特使大人已经决定的事情，你有什么资格不同意？哼，苏家的样品只是二等货色，你却让苏家入选，如此明目张胆的徇私枉法，就不怕皇上治你的罪吗？不错，这可是欺君大罪，是要杀头的。除非你让我竞州商会入选，否则我上京告御状。没错，这也太过分了，不让皇上砍他的狗头，都难解我心头之愤。哎，本来想走个后门，看来只能靠实力碾压，让你们闭嘴啊！敢问天下染料中什么染料最难呀？哼，当然是紫色。不错，当今天下还无人能染出上好的紫色，就算是勉强染出，这个颜色呆板不说，还容易褪色。怎么，难不成你能染出紫色来？哎，家丁而已，还要能染出紫色，我跟他妈姓。啊，这可是你说的，小王，环姐，该你出场了。紫色，上好的紫色！天哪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这简直是天上的仙女啊！我家那十几个小妾，瞬间感觉就不香了。这还是我认识的小环。府尹大人，紫色在此，你服还是不服啊？那又如何？你紫色染得好，不代表别的颜色也染得好，我还是不服。环姐，换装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七彩之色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我不活了，别拉我！
我要买回去天天看，我还要抱着他睡，我连小妾都不要了。哎呀，放我干什么？你格局，格局，格局也要打开嘛。傅毅大人，这回服还是不服呀？格局要放开，格局要放开。哎，你个王八！哎，他叫王什么来？他就是个王八蛋。啊，对，王八蛋，你个王八蛋！我要是不弄死你，我是你儿子。哎呦哎呦，这么大年纪别生气呀、啊、姨父姨父，这气死了可不赖我哟。本特使宣布苏家成为今年皇商，为皇室提供所有。那个谁谁谁大人，您是在叫我吗？废话，不是你还有谁啊？查清楚了没有？那个特使究竟是什么身份？还没有完全查到，不过他亲口承认了，他手里的金牌是假的，而且他现在跟王峰在一起，并未在官府进行登记。哼，上次外卖誓言被他用假金牌逃过一劫，这次我看他还怎么逃。点名。捉拿侵犯。是。虽然苏家成为了皇商，但也彻底得罪了傅毅大人。县官不如县管，苏家以后的日子不好过喽。以我多年人生的经验判断，我认为马上向傅毅大人求和，让王峰去负荆请罪，求得傅毅大人的原谅，这乃为是上策。现在想求和，完了！来、啊，这些私盐贩子都给我抓起来！大人，和上次一样，贩卖私盐的人是他俩，和我们没有关系。对对对对对，我们举报有功，可千万别抓我们呢！我看谁敢！特使大人，你手里的禁卫军统领的金牌是假的，是冒充的。万不将，就算真的是他妈特使，私自贩卖私盐，也同样是死罪。假的，特使大人，你快跟他们说是真的，不然凤哥哥就要被带走了。不错，金牌确实是假的，还是我弄出来玩的。特使大人，你的身材啊，不。你的身份应该不止特使这么简单吧，不然你也不敢这么花样作死。摊牌吧。好，我摊牌。我乃是当朝宁安公主，本宫所有的行动都代表着父皇。大人，您现在不会再说我和王峰贩卖私盐了吧？我竟然背离了公主，这回完蛋了。啊，居然是公主！原来读书真的有用，竟然让我当家丁在这见到公主。公主，公主，您不在宫里享福，怎么会跑到这儿来看鬼混呢？本宫奉旨来查明火雷和魏晶的真相，顺道来选货。不是吧，李大方？冒用王峰的发明成果已经犯了欺君之罪，来人给本宫拿下，奉京问罪。宁安公主，这里是本官的底牌，只要杀了你来个死无对证，那皇上又能奈我何？王峰，本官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交出戏言和那个魏晶的制作之法。哼，本官看可饶你一命，否则全部都得死。你就这么确定能杀死我们？我有几十名弓箭手，你们才几个人，只要一声令下，立马把你们都射成刺猬。
谁说人多就一定能赢呢？你们这是用的什么新式武器？怎么一下子可以放出这么多箭来？这是我最近的新发明，诸葛连弩。诸葛连弩，这要是用在战场上，岂不是就能天下无敌了？哼，公主聪明。老子还有一半的弓箭手，依然可以射死你们。放箭！好帅呀！你用的这又是什么武器啊？火铳，这也是我的新发明。我要死了。谢谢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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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死了。行。好啊。哎，公主，我将诸葛连弩和火枪的图纸献给朝廷，再加上魏金和戏言的制作之法，不知道能不能为苏家换个护国功臣的荣誉啊。当然可以。你等本宫消息，本宫这就回京请旨。拜拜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王峰献戏言未经制造之法和诸葛连弩火枪图纸有功，特赐封苏家为护国功臣、天下第一家族等荣誉，并特许苏家贩卖戏言，钦此。谢吾皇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万岁。能公开贩卖戏言，不出三年苏家必然能成为天下首富。王峰，嗯，没想到你真的帮苏家恢复了往日的荣光。我果然没有看错你哦。大哥，大总管，以前我跟秀才我俩，处处为难你，实在是对不起。你对不起，请你原谅，请你原谅。哎，没事的，我不介意的，格局打开嘛。你大人有大量。嗯，你俩好好的啊。哎！你别装了，早就知道你不是这个世界的人。你一直想得到我的玉佩，回到你自己的世界里。其实我一直有个秘密瞒着你。其实我不是至阴之体，所以你还走吗？我当然要走，不过我要带你一起走。其实这个玉佩有两块，阴玉和阳玉，两块一模一样。传说只有阳玉才有穿越时空的能力。不是吧？那阳玉呢？阳玉在此。王峰，只要你成为本宫的驸马，这阳玉就送给你，算作定情信。不要犹豫，先答应他，我愿意给你离开这。其实当你的驸马还是挺诱惑的，但是我不行啊。王峰，你居然骗我。奶奶，我走了，我去追求自己的幸福了。小环，莫管家，秀才，照顾好奶奶。你们要去哪儿？我也去。公主，不要啊，你走了皇上会生气的。哎，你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别丢下奶奶，奶奶也想去。我还以为在古代娶了大小姐和公主，哎呦，没想到是个梦。可这梦也太真实了吧。
你们，我不是在做梦啊，我是真的穿越了，当然不是在做梦啊。你当然不是在做梦了，我们已经商量好了，一起嫁给你，就在现在生活。你们能不能一个一个的来呀？